哎，一天30公里感觉怎么样？我跟你说哈，感觉很爽很爽，全身都冒汗，我累得湿个了，我把器械整舒服行吗？跳河里洗个澡。刚刚运动完不能歇，要先回家歇。哎，回家我给你撤回啊。我跟你说哈，我要这样坚持下去，我过天啊都能开到马拉西亚去。你看没看抖音上有个小帅哥把这车骑到法国去，看巴黎看奥运会。那河面上还有鸟飞，看你能看到吗？那前面是一只什么鸟？那是一只爱情鸟。胖子，人家都说狗尾巴草是象征的是爱情，是不是？我那我就不懂了，反正我知不知道，我都知道我对你好就中，不管爱不爱情，我反正我对你好就中。是的，等一下我戴帽子去。哎，这帽子戴上可以哦，绿油。我什么都会，什么都好，我会疼你，会爱你，就不会拉呱。哎，我也会跟人家来会拉呱的哈，那嘴哈，你心看我这个嘴哈，就比那钢板还会硬，拉我手不会说。说好听吧，你高兴；说不好听，你学不听。别说了，你应该跟人家正学着看大家啊！我此时此刻，我想吟诗一首。我吟不出来呀。远看是大海，近看海真大，知道吧？就像人家说的，哎，远看胖大哥，近看大哥胖。我哈会。会接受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，床前明月光，地下鞋两双，还有一对狗男女，床上就有你。还会说疑是银河落九天，飞流直下3000尺。够了，飞流直下3000尺，疑是银河落九天，是吧？笑死了。不会，我那当时我为什么会背这首诗呢？小时候老师。你会背都去家吃饭，不会背你就搁六个学校，中午也六个学校，晚上也六个学校，第二天又带来，哎妈了，刚这样背会了，第三天去家吃饭，刚去家吃一顿饭，第二天哈又学一个狗屎，又接着来，哎，这一口气，我这气的，我天天吃饭，吃撑的，撑胖了。浩哥，你上学的时候谈了几个女朋友？我跟你说。只谈再多，手没摸过，摸过手的就摸过你。我就问你谈过几个女朋友，直接回答。你15、16岁就下学了，19岁才认识我。你中间出去打工3年，没摸过女孩手，我信用。那时候也知道摸手为心啊。我那时候年纪小，不懂恋爱，不懂摸女孩子手。那时候还17、18岁，19岁。稀里糊涂哈给亚马哄了，稀里糊涂哈给亚马哄个床上，稀里糊涂哈给他刮动你，哎，这什么都不知道，那是谁叫他大，俺小不懂，给他哄了。是，要不人家说找老婆就找大的嘛，大的大的会疼人啊，知道吧？这小风吹的呼呼的，你看这狗尾巴草吹的东倒西歪，我这发型都给搞糊了。哎。那个小人，我这出这唱和风，我这现在是个唱歌。来来，哎呀，家妈这个风景哈，风骚劲又上来了。这首歌挺好听的，找给你听听啊。来，落叶它静静地铺满了这条街，蓦然回首才发现人已到中年。老了。转身一走，从此就再无奈。